车教授，职人洗车用品专卖，发艺金库，世界无敌大美女徐海丽。啊，耶！今天来出外景呢。今天出外景怎么好像阿呆一副闷闷不乐的样子？啊，这么不喜欢跟老板出外景？没有了。啊，没有。为什么今天来到这是什么地方呢？今天来到我们的这个修理厂，风和日丽，台风刚过，虽然台北没有什么灾情淹水，好，那也祝这个中南部有淹水的这个灾区的民众，这个重建顺利。那我也这一次呢，我们来这边拍什么？我们也要祝福阿呆重建顺利啊！阿呆也是心理重建，都要重建的啦。啊，阿呆的车也要重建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次台风，阿呆也算受灾户啊。哦，对不对？对，你就台风那一天晚上下班啦，对不对？对啊，那天还特别准时下班，特别准时下班，你看多开心！我就说嘛，你们这些妈小畜生，对不对？哇，时间到了耶，打卡下班了耶啊！雀跃的心嘛，好啦，你看一下那个阿呆需要重建的车子长什么样子？要公开了吗？公开了啦 ！Oh my god！ 灾后重建，那天晚上10点，我已经到家了。阿呆打给我说：“老板，你有空吗？”你知道，身为老板，听到员工问说：“老板，你有空吗？”妈的，有90%以上都不是好事情。我说看老板你有空吗？你想不想被救急哦？阿翔啊，他说哦我撞车了。然后说你撞车了，我靠你要威胁，还可以打电话来，代表还好嘛？你懂我意思吗？哦，你知道我们身为老板这个已经处变不惊了，心中毫无波澜啊。他说怎样在哪里？他说他就跟我讲啊，在高速公路啊什么，讲一讲。我说好，你在那边等一下啊，然后打给科P，科P大概10分钟15分钟就到了。对对，他刚好要科P刚好下班要上高速公路啊，然后他就刚好冲过去先去了。这怎么拍？阿呆怎么了？就撞到了，他怎么撞的？这也不知道，是啊。我就从这里面好像打滑吧，因为我没有撞那个东西啊。我觉得就直接跑出来外面这样。他打滑，然后往外撞，就这样。是哦，好了解。发不动。现在一定发不动了，现在整个都歪掉了。没办法洗火。哦，是哦，后来洗火吧。好，那我们知道好了，阿仁没事吧？没事就好了啦，我觉得没事，其他都还好。对啊。那我也不知道我怎么撞，因为气囊炸，就看不到了。就干嘛被气囊挡住？好了，那我们先脱离这里好了，这里因为高速公路还是比较危险，我们先回去。好 ，OK， 好。对啊，简单说明一下，当天就是我要回家嘛，嗯，然后在快要到新店交流道了，再下一个我就快要回到家了，然后我就在内线开一开，然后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滑了，滑了一下，滑了，然后就往左边，然后没有左边没撞到，然后就一路往右边滑，滑到路肩护栏了，然后撞到护栏，然后他就一直撞，再往前滑，应该有200公尺吧，然后车就停下来。你是一直轮墙吗？对啊，一直轮墙哦。对啊。你是帮忙洗护栏就对了，安全气囊都爆，两颗都爆开了，好臭。他电话中还跟我说我人没事，我心里想说该应该没事吧，不然怎么会打来？然后那个后来他就是报警嘛，科P就跟阿呆一起去，拨到公路警察局，应该是文山那个嘛，对不对？深坑那个嘛，木栅。对啦，深坑那个去做笔录啊，大概做一下啊，看一下行车记录器啊。那警察应该说啊，那个应该没什么吧？他说其实也不用做笔录，因为我没有保险。他跟我说他已经报警了，我那时候想说不用报警，你自撞干嘛报警？顺便讲一下，那个护栏是不用赔的，如果你没有把它破坏、擦伤是不用赔，对不对？警察跟我说刮伤而已，不用。对，所以其实他那个是不用报警，你自己撸到你就摸着鼻子摸着，你就自己叫拖车，叫拖车拖走就好啊，只是要把那个安全的反光牌什么弄好。我那时候我。他打给我说：“你反光牌有没有放好？”他说：“有放。”对啊，对，然后我就在家里，科P要去救他了嘛。我在家里，我打开那个国道的监视器，然后
有哎、欸，我传给我说，我传给他了，我说这还是你吗？他说对，摄影机刚好有拍到，你知道那边下雨天啊，啊，反正人没事啊，人就没事就好啦，然后这个车子就晚上就赶快拖到我们修理厂来了，哇，柯P也是一路跟他到晚上11-12点哦。哦，我们用到一点多才走。哦，弄到一点多才走。嗯，哇、哦，他这个真的是柯P不仅要服务客人，还要服务自己人。待会我们就。这个找师傅好、哦、来讨论一下，研究一下这个车到底还能不能修，有没有救。好，那我请我们的哎、欸，大家最想看阿仁师傅了，好不好？终于就要出现了。对，我们找阿仁师傅来处理一下。出门在外只有圣帕斯 Ultra Dash S 3地表最强行车记录器。哎、欸，开得了吗？我看看看，等我一个啊，一个够高一点哦，够高的吗？没亏啊，我点的来吧。哦，没有，因为我现在是想说把引擎盖打开，看引擎有没有受损啊。我觉得很重要啊，引擎有没有受损很重要啊。我本来看照片，我以为还好，可是我来现场看，我觉得它这个溃缩已经不行了，没救了。我刚刚讲速域大就是四分之一的意思，这个是我们业界的术语，速域大四一，里域大就是二分之一。就是这样嘛，车分四分之一这一边嘛，就 A 柱切固定切，好，然后这边是挡火墙，然后这样四分之一，所以是四分之一台要重做，拿另外一台来接，去沙漏厂找一台 IS 200，然后一样把它切四分之一来把它接上去，然后重新磨、重新补土、重新喷漆，看起来就会是一台没怎样的车子，但它是切四分之一，然后你下次撞到有没有？它会从那四分之一喷出去。哎、欸，我的很贵的水箱护罩嘞、欸。哎、欸，对，啊有没有断脚？哎、欸，啊，刷塞不值钱的。可以只换这个吗？这个可以單、啊。可以买这个 Mark 吗？这个好像也要几千块、欸。看起来是好的哦，只有这个擦伤而已哦。我想现在除了要看怎么修以外，还要看有什么东西可以用，可以杀肉。你不觉得我现在在看沙漏品了吗？哎、欸，蛮严重的。你看它的那个避震器已经趴下去了。喂、哦欸，手术的那个给息都拿来了、欸。哈，哎、欸，这就贵耶！这卖两万灯，这比赛两万灯。我想讲这够旧哦，这设达两万呢。哎呀，真的啦，那够旧，那旧的。哦，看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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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眼镜翘起来呢。这边水箱挤破了，这都歪掉了。你现在这样看看不看不知道破坏不理会是说流下来才能看水管水管这不知道有叫折断折一下开去对吧这个大梁都歪进去了啊避震器呢原则上是一定要叫死啦可以啦这可以修啦这可以修啦这个这样啊这样林把你拆下来妈藏好不然等下被拔走哦侧裙嘛都折下来了对吧这肩背都翘起来，中间翘起来哈、啊。这后安尼直起来，你知道那个会吸收力道，它会隔山打牛，会从那边释放出来。门关不起来了。你以为只有这边撞到，这边挤进去没有？它那个力道会往后传，然后在那个释放点把它释放出来。所以一台车在撞击，不是只有前面硬碰硬而已，它还要后面慢慢。阶段性的释放，哇，严重啊啦！阿师傅，你感觉这就是卖球啊啦吼？我是觉得买啦，无你安尼就开这工就较侪咧许个啊。啊，当然你若要做，当然就是也是可以，只是说因为这300跟200本来就不同啊。车体应该是同款，车体同款啦，就但是就是。这台若要叫阿玲救出来有无？钣金甲你创较好有无？粉头食咧三条。哈哈，你拉狗粉拉掉，拉狗粉拉掉，我今三条够唔？三条无够，够。哈哈哈！好啦好啦，我再来研究一下啦。哎呀，你再研究一下。看讲哦，是变个样啊，还是讲哦，有是保佑的。好啊。叫阿呆哥换一台啊，换一下较新的。你这张看哦，涂甲无底油哦，有可能是 ending 无。ending 应该还好。但是就是讲，即卖。现在边的遐一
寡水箱领牌啥物哦。有啊，我拄啊看迄拢破去啊，水箱领牌拢破去啊。对啊，就是一定干两百，应该是无同。啊，像这空气什么做毛可能拢无同。这个不一样。这一段都不一样，无同啊，迄无同。要衡量啊。爸爸，我研究一下，谢谢啊。研究一下，你要再看啊。谢谢。气囊都爆了呢。而且你旁边没载人，为什么旁边也会爆？对啊，我也觉得奇怪。正常来讲，它只会爆两边嘛。那、我这边不是也有？侧面没爆啊 ，A 柱也有，也没爆。对啊，没有，应该不会。要看你的作用力是来自什么地方嘛。而且安全带挂啦、对啊，安全带拉撑过就没用了，这个安全带就没用了。它有拉住我，你看我这边还有那个安全带的勒痕，这边。假设我们用 IS200 的话，这方盘还可以用哦。哎，对，就换气囊就好啦。现在已经把它当成一个零件了。现在已经，它情何以堪？它本来是一个有生命的东西，现在我们看待它已经变成一个大体了。大体老师，大体老师器官捐赠了。而且原来气囊是这样炸的，它是直接破坏、它直接把那个东西破坏啊。副座也是那个板子中间裂开啊。玻璃是因为爆击，玻璃是撞击，是撞到的。对，它就是一个气囊盖中间有一条线，然后从那一条线破开。爆出来，我以为是那个盖子弹开，没有没有弹开，爆弹开不就打你脸上了？这样不会有 Lasers 的 logo， 不是说打到会有 Lasers 的 logo？ 对啊，脸上会有一个 Lasers 的印子。它这个玻璃，我在猜测，有可能是这个挤上去的。你看它的电瓶已经挤到这边来了，有没有？它电瓶挤进去了，有没有发现？所以可能是因为这边去挤挡火墙，然后这边裂开，或者是。有零件喷上去啊，它这个叫建尾的地方也都被挤起来。好，然后我刚刚看这冷排啊、水箱全部都爆掉了，那这个引擎都被推上来了。那引擎推上来就担心一件事情啊，引擎下面不是跟变速箱有接合吗？那它推上来有没有可能被拉？哦，拉坏掉。然后再来一个，这边的大梁被挤进去，我刚刚看到这边有个铁水管，大梁挤到铁水管，有没有可能把铁水管连接？那个引擎挤爆、挤断掉，因为铁水管是锁在引擎上嘛，那铁水管被撞击了，有没有可能造成引擎拉扯？所以我觉得现在这个车是这样啦，因为我们还有台 IS200， 那我们可以讨论一下，是不是用那个 IS200 来救，就是把这个引擎变速箱如果有用的话，对不对？阿吉避震器应该有卖一支了吧？换那一支就好了。轮框应该有卖一颗的吧？哎，轮框一颗就很省啊。你要修哦？没有，我说假设啦，要修的话啦，假设是这样。我想阿呆心里在想说，干可以换车了。我怎么觉得他给我的感觉啊？刚一路上他就一直讲说啊，不要修了，不要修了。我觉得他是不是心里想说，干他可以换车了？没有修，他后面心里已经想好下一台是什么车。我还真的有想过。你看，我就知道，应该是考量成本吧。对啦，因为车太老了啦。啊，我们这个到时候再讨论啦。啊，大概。我觉得这一次啊，这个经验也告诉我们，其实轮胎啊，轮胎还是很重要，这是第一个。但是你说你的轮胎剩几层？到指示线的，就是到刚到指示线，他想说还可以再撑一下。对，我原本下个月要去换的，所以不要撑，不要撑，好不好？那轮胎还是很重要。然后而且啊，我看那个行车记录器，真的他没有，不是说在那边马路小英雄也没有，我看他是直，然后忽然就扭一下，然后就再见了 ，sayonara。也不是说在跟人家竞速什么都没有，莫名其妙。我说他是不是？八字不够硬啊、欸！搞不好是够硬，我现在才可以站在这。我那一条路我开十几年了，多便宜的车我没开过，我就从来没有这样过，奇怪了。也跟大家分享啊，这第一个轮胎很重要。然后下雨天，天雨路滑，即使在限速内，我觉得可能啊，下雨天要比限速还要再低了。尽量不要在内车道。对啊，内车道比较容易积水。可是你不是说警察其实有说那边没有积水？对啊，我分享一下。对，警察有说那边没有积水，没有伸缩缝，好悬啊，很悬啊，也只能说福大命大了。小粉红这个帮他挡了一个业障，帮他挡了一个煞。有啦，他有救到我了、哦、好不好？接下来就是这个拨开乌云见明月了，对不对？他在想下一步是要开什么？没有，先有钱，现在卡在问题是没有钱。好了、啊、好了，没关系啊。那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订阅、留言、分享、小铃铛。那这一次的这个希望阿呆有所警惕。那也跟各位观众朋友分享，下次见，拜拜。他那个保险要保到乙四自撞才有赔哦，丙四没有。这车保到乙四要3万多块，不要闹了好不好？问我怎样是不是？感想？对啊，没有什么感想啊。我跟你讲，小朋友闯点祸都很正常。
谁小时候没闯过祸？你还没是不是？没有啦，我等你。我不要，我害怕。人没事就好了。对，我还传讯给他，因为我知道那个人一定会担心说啊，没钱啊，怎么办啊？花了二三十万，对不对？弄了，结果现在瞬间就喷了啊！我说我还传个讯息给他，我说啊，不用担心了，有我在。有安慰到他，我不知道有没有安慰到他了，怕他乱想啊。哎，我怕等一下失去一台车没什么哈，他等一下想不开从上面掉下来。不要吧，不要吧。哎，达官蛮高的呢。哎，我们就车最多而已。有好的靠山。对啊，我说给你靠啊，怕什么？我觉得比起很多人闯的祸，我觉得是算是可以接受的。有更多的年轻人可能闯下的祸是更难弥补的。好，我觉得这个是 OK 啦，以阿呆努力工作的那个态度，这对他来讲一下就赚回来了嘛，再跟公司签个五年八年的，再下一张卖身契嘛。他这个影片跟大家讲这个注意行车安全，好不好？那个轮胎是真的，下雨天不要开太快，人没事就好了啦，努力工作。重点是努力工作，也只能这样啊，不然怎么办？走到今天可以站在这边笑看人生，喝咖啡。好不好？啊，就这样了啊！啊，还有一个我补充一下，我本来是想说要不要用 IS200，我本来是想修啦。嗯。当天他有传照片给我，晚上我想说，哎、欸，好像也还好，应该有救。那我今天来现场看，我觉得应该是没有救，那溃缩了，那溃缩我就没得救。好，那他自己也可能也不要救啊。我本来是想说，如果车体没救，我买一台 IS200，把它移植过去，还是一台300，哎、欸，更爽。可是看他的意思，好像车也很老了。然后反正没关系的，就到时候再说了啦。好啦好啦，就这样啊。嗨，你还好吗？没有，其实我要怎么讲？没有，我一开始没有想到说会这么严重。我可以体会到之前新闻上不是有人撞到，会说啊我的车那种、嗯、那些人，所以以前还会想说有这么严重吗？但是就当下我下完车之后，我绕过来看，我是真的。蛮难过的了，我真的有抓头啊、哦，就是下意识的，就是为了说，哎，要怎么办？好像蛮严重的，这样。不是啊，要讲什么？那、啊、你当下的心情？打花的那刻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我有意识的时候，气囊炸开的时候，然后气囊炸开的瞬间，觉得很臭，然后车上都是烟，路肩，然后停下来的那一刻，我是想说。会不会烧起来？因为看新闻很多路边火烧车嘛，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干不行，我东西拿一拿，我要赶快下车。但后来发现那个烟是气囊炸开的烟，但是真的很臭。所以你原本以为可能会烧起来？对，我原本真的以为会烧起来，我就赶快钱包什么可以拿的都拿，然后去后车厢把电脑啊，要剪片吗？还是工作工具要先背好，后车厢打开，然后反光片拿出来摆了。啊，我也不敢靠近他，我也不太敢太靠近，因为我真的很怕他烧起来。还好险是没烧了。撞到回去那个晚上，我不知道是为什么，我睡不着，我不知道是心情太紧张还是怎么样，还是太烦。反正那个晚上我到早上才睡着，有可能是被吓到，我也不确定。但是还好就是人没有受伤。好了，他还是有保护到我，就是谢谢他，最后还是有保护。这几天没有看到他，就心情就不会想那么多。然后刚又来，又再看一次，就不知道那惆怅感又出来了。又一方面又觉得可能又是自己不小心没有照顾好他，也就觉得蛮对不起他。真的好险，我刚好停在路肩，然后后面没有车撞到我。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这个不幸中的大幸。对对，因为如果后面有车撞到我，今天可能。不可能，欸，我身上是完全没有伤，就只有膝盖破皮，膝盖应该是顶到那个中控台。好，所以这个是一手车，欸，真的很难得，顾到一台 IS300，我这么爱的一台车。耶耶，今天我要来开我的 IS300，今天第一次开。车
驾，按下车驾，你洗澡完，照这个年代的车，2000年或甚至到90年代这一段的车，它还是保留这种科技跟机械有一种结合的这种精神在里面。我们还是会想办法留下那10%的这种老车精神。很乖，它待在也不好。所以我第一次开到 IS 200的时候，我惊艳到的就是这一点。我心想说，哇靠，这个车怎么跟我想象的差这么多？所以我就从此爱上 IS 了，就是这样。